啊，佛教的道场是一个学校，学校里面是有三类的人集合在一起，才能把这个工作做好啊。第一类的人教员，你这个学校没有教员不行的。如果这个学校人人都是教员，这个学校也办不成了。教员是负责教学，要使教学这个工作做得圆满，必须还有行政跟他配合。所以这个校园里面，学校里头有职员。从校长到负责一切行政工作的，这是职员。少一个，这个学校就不健全了。除行政人员之外，还要有事务的人员，帮助来做琐碎的事情，必须这三种人配合起来，这个工作才能做得圆满。